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吉隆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要先带你来看吉隆市政府文化观光局携手在地青创咖啡及国际知名的雷雅游戏，把旧镇滨派出所打造成全新观光节点，让游客可以享受无敌海景的人文艺术空间。画面上是镇滨渔港全新的观光景点开幕现场，由基隆市霹雳舞协会跟舞势能街舞团队的精彩表演揭开序幕，让全场看得目不转睛。市长谢国良跟文官局长江庭梅、儿少处长林立婵、纵发处长郭宪平及基隆政策推广大使杨宝珍，还有基隆港务公司总经理高传凯、市议员曾宜芳等贵宾出席见证这个欢喜时刻，期许透过创新活化，让基隆成为更有魅力的观光城市。市长谢国良跟基隆政策推广大使杨宝珍开箱现场，第一次体验 DIY 挂耳咖啡，相当有趣。市长，我们这边拍张照。我拿在手上。有喝过咖啡没？包过咖啡？对，以后都知道。特别的体验哦。我们的镇滨渔会这一带将是未来基隆市很重要的一个观光廊带，所以我们今天在镇滨派出所新增了我们的一个国产的游戏啊，雷雅游戏的一个 Demo 2的一个授权的一个咖啡文创空间。那未来呢，这边大家可以享受到这种啊游戏的氛围，然后在顶楼也有无敌的海景，那在这边也可以看到整个咖啡烘焙的整个过程，跟喝上一杯非常美味的咖啡。那这边也有展演空间，可以给各类的艺文朋友来办活动使用，相信会让来看美丽公车亭及美丽彩色屋的观光民众更多一个消费跟这个享受的基隆美景的一个地点的一个选择。其实呢，因为基隆这边呢，我们咖啡文化非常的盛行，所以呢，这一次我们在整个展演空间里面，我们在一楼呢就有刚刚我们所看到的咖啡的工作坊，那包含呢就是这一整栋，我们可以看到港景之外，我们也可以有一个共创空间，然后可以来举办讲座或是课程。那另外呢，还有一个就是阅读的休憩区，大家也可以在这边欣赏这个书籍，然后可以稍微让自己缓一下，可以稍微这个思考一下人生哦。所以其实这整栋呢，你可以一边看着这个 Demo 2的一个游戏场景，然后同时在整栋的这个每一层都有不同的一个规划可以来体验，这样子让来看山看海的观光客在实际上也有地方可以消费，增加我们的收入，增加我们的就业。所以这一次很荣幸来到我们的镇滨的这个文创咖啡空间的一个开幕，希望我们一起继续打造基隆市有更多好的亮点。透过市长亲自开箱这个由旧建筑活化的文化观光亮点，增加曝光度之外，也邀请更多的游客来体会镇滨观光廊带，让镇滨渔港更加的好吃、好玩、好看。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而这一间新开的咖啡店，前身是旧的镇滨派出所，由在地咖啡达人进驻经营，五层楼建筑导入复合式经营模式，结合咖啡、艺文和手作体验，成为新的热门打卡景点。由旧镇滨派出所全新打造而成的镇滨咖啡店，成为镇滨渔港新的打卡景点。五层楼的空间加上顶楼的无敌海景，开幕现场吸引许多府会贵宾和咖啡同好齐聚祝贺。进驻经营团队是基隆在地知名的阿信咖啡，全新的经营模式结合咖啡、艺文和手作体验，打造深度的文化观光体验。因为我经常在产地、在社团有经营很多咖啡的活动，所以呢，我希望借这个场域，就是我们一楼做一个烘豆的工作坊，然后让民众可以来体验烘豆。我们这边也办了很多的教学活动，包括插花、亲子，比如说和谐粉彩，然后很多创业的课程，然后咖啡里面有拉花、有手冲，
然后有烘焙等等，对，那希望借由这些课程，然后跟外县市的一些好朋友来一些共享盛举来交流这样子，对，然后我们二楼的部分就是我们也有阿昆斯的画作，对，然后我们的咖啡吧台，那我们都是使用开放式的吧台，也有机会我们会让民众来使用这样子。对，好天气真的是非常的棒，那个天空非常蓝，然后看到我们的整个和平岛的港边，真的非常的浪漫。所以因为正滨咖啡跟 Demo Two 这个展，它其实结合了艺术、人文，还有咖啡的专业，还有一些课程的一些办理，其实它是一个很多元性的一间店，所以一方在这边也邀请各位视频朋友，还有那个外县市的好朋友，有空可以再多来正滨渔港走一走，一样也要拜访我们正滨咖啡店。那三楼的部分，我们除了图书之外，我们有跟游戏公司 Demo Two 的连结，对，有灯箱啊，然后有他们的无框画作，对。那四楼的部分，我们就是我们的教学空间，对。那五楼的部分，我们跟在地艺术家，或是我们大学或是高中的美术班合作，让他们的画作可以曝光，可以交流这样子，对。五楼的艺文展览空间目前特别邀请在地艺术家刘富宏老师展出系列的海洋人文油画创作。开幕现场，文化局长江庭梅也邀请政策推广大使杨宝珍一同欣赏。成功这次有机会来这边展览，这一幅中原记，中原记，中原记，我把基隆的所有的元素都把它调进来。从中原饼的观音，一直到中原记的山上的那个叫什么竹虎塔，这一张那个太阳下山，月亮刚出来，一个人还在钓鱼，那么所谓的钓鱼的岸边或者其他的场景，然后变成很现代的手法去。另外的改造，那最主要是我们后面有一大块的广场，这一块我们将来也会办市集。那我们目前规划十月份也有一场基隆在地的咖啡市集，那我们会办一个烘豆赛，办一个手冲赛，那中间我们也会办一个假日市集，对，希望可以活络这个场域，然后我们附近的店家咖啡店美丽的景色，大家也可以一起来欣赏这样子。咖啡店导入新的复合经营模式，也将串联在地丰富的观光资源，和平岛公园、正滨渔港彩色屋、全台最美的热狗堡候车亭等景点，共同来活络正滨廊带的观光产业发展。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为了让银发长者有更好的运动空间，基隆市卫生局委请德育护理健康学院承办全市第三站的银发健康俱乐部，搭配专业的训练员和全新的电脑科技系统，帮助银发长者正确安全的训练全身的肌力，降低肌少症。在专业训练员的指导下，阿公阿嬷正确安全使用各项训练全身不同部位肌肉以及肌力的健身器材，银发长者们都觉得很不错。啊，身体较好啊！平常时啊，家己有在做运动？散步而已，一天走5公里。我们这个年纪就是要活就要动。每天都在动，要活就要动，这句话已经深植在上了年纪银发长者的心中。基隆市已经进入超高龄化社会，为了让银发长者有更好的运动活动空间，基隆市卫生局委托德育护理健康学院承办全市第三站的银发健康俱乐部正式启用，搭配专业的训练员和全新电脑科技系统，帮助银发长者们正确安全训练全身肌力，并且记录哪些部位的肌力还需要再加强，降低肌少症，预防跌倒的发生，还可以增加人际互动，让长者们更有活力，更有尊严。银发健身俱乐部就是让我们的长辈可以在随着年纪的增长，肌肉不要减少，不要肌少，肌肉量不要变少，肌肉的力气也要能够维持，肌力、肌耐力都可以透过我们银发健身俱乐部的这些器材，还有我们的运动指导员的教练，让我们的
肌力不减少，然后不要得到肌少症，不要衰落，不要跌倒，然后在这个过程中跟其他的市民朋友一起来做运动，然后在运动指导员老师专业的指导下。那我们今天的这个德育的站，他们除了设备对我们的长辈是安全的之外，他们也注重了个别化，他会依照每一个长辈运动的表现，然后去做调整，由设备来调整，也由这些运动指导员这些老师来调整，他们就可以安全的来训练。先前基隆市的银发俱乐部已经成立暖暖区定内站以及中正区新丰站两站，第三站的中山区德育站设置空间更好更完善，因此被市政府卫生局设定作为示范站。开幕典礼上，包括基隆市议会议长童子伟、市议员宋伟立、郑凯琳、秦珍以及市政府社会处长杨玉兴和德育护理健康学院院长翁静平等人都亲自参加，更邀请来自全市各区的区长以及里长们前来观摩。基隆市议会和议员大力的支持相关的预算，然后在行政措施上面做好跟各单位来横向联系，让我们在不管老年生活的照顾还有精神层面的帮忙，在我们基隆市的各个社区，也要谢谢各位里长、社区理事长们大家共同的协助跟推动，让我们的政策可以执行，让这个长照的政策可以持续的推动，可以帮助我们一个城市的照顾发展。因为我们长辈如果平安健康，子女在外地工作就可以放心，这是我们属于基隆卫星城市非常重要的一个政策。依照中央的规划，以基隆市的人口数，全市至少要成立六个银发健身俱乐部，因此卫生局希望能够在各界帮忙下，在其他区寻找适合的室内空间，加速成立银发健身俱乐部其他三个站，让更多银发长者们享受健身运动，享受健康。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位在七堵区的泰安地区，有着天然的风景和宁静的田园风光。副议长杨秀玉在服务地方乡亲的行程中，造访一对已经退休在泰安地区享受田野耕作健康的夫妻，享受田园之乐。把清洗好当季现采的绿竹笋切块后倒入滚水中，再加入鸡肉鸡脚一起烹煮，准备熬煮出清甜的竹笋汤。这些竹笋都是来自大自然的礼物。位在七堵区的泰安地区，有着天然的风景和宁静的田野风光。基隆市议会副议长杨秀玉在服务地方乡亲的行程中，造访一对年轻时从事建材业，已经交棒退休，在泰安地区利用家族土地享受田园耕作健康的夫妻。飘，我现在想要来种地笋，当作运动。运动啊，对啊，那身体较好啊。啊，我这边找到什么乐趣不？啊，起码乐趣就是乐趣，乐趣精彩啊，赢到精彩啊。啊，那我就的确无加减，倍加减，我有啊，我得顺啊。安尼吼，安尼较有心情会较好吼，较无压力吼。啊，身体嘛较好啊。除了参观夫妻两个人打造种瓜种菜的幸福农场之外，杨秀玉也实地体验耕作劳动的乐趣，帮忙采集夫妻两人自行种植、没有喷洒农药的地瓜叶。有土是有财，这拢无没有农药。大地哦，我叫大自然取之不尽，用之不竭。这拢无农药，这个都没有农药的哦。杨秀玉大推七堵泰安地区的好山好水，有田野风光、泰安瀑布和江子寮山，欢迎不管有没有退休的民众都可以来这里走走看看，吸收分多金，享受田园之乐。秀玉今天忙里偷闲来到我们的这个泰安的市民农场那我阿姨都在这边种菜，享受田园之乐。人都是需要舒压的，找出自己的一个兴趣。所以你觉得这个七堵好山好水，好山好水啊！其实七堵真的很不错，我希望说这个乡亲多到七堵来走一走。七堵其实有很多的美好，包括我们的泰安瀑布我们的市民农场，还有我们的江子寮山包括我们七堵有名的这个这美食小街，还有我们最有名的这个传统市场，就是南新市场真的太多太多选择了。所以欢迎乡亲有空的话常到七堵来，最好是搬到七堵来住。我们七堵的社会住宅也大概在两三年后就会好了，而且我们这里交通非常的便捷，
劳动后，杨秀玉也品尝熬煮过后清甜的竹笋汤，以及现采穿烫的细嫩地瓜叶，对于这两种山野美味都赞不绝口，有一种只缘身在此山中的原始快乐。记者吴俊松机动报道。台电今年四月将八斗国小前的空地拨交给中正区公所后，却没有定期维护。市议员张浩瀚办理会刊，限期一周内要除草完毕。环境啊，杂草丛生，那一挂蚊虫的都来啊。那你觉得这个有人在管理吗？没有人管理啊。明明停车场是有单位管理，但看起来杂草丛生，草都长得比车还高，甚至有车辆都快淹没在草堆中。其实不管是哪一个单位，那希望市政府能固定都能编列经费，把这块土地稍作整理，因为其实草都长得比人高了。那其实政府方面当然都会以经费不足，可是我觉得不管是如何，因为其实大家有停车的需求在使用，可是毕竟这边杂草生了以后就垃圾衍生随伴而来，所以总希望环境能把它做好一个整理，然后因为毕竟旁边又是八斗国小，大家几乎每天固定有在使用这个停车场。里长口中的停车场就位于八斗国小右侧空地，市政府在106年向台电借用作为地方停车使用，台电去年函文要求收回，经过地方里长和市议员张浩瀚协调，台电同意继续提供地方使用。不过中正区公所今年接管之后，却没有除草整理，让居民误以为没人管理。然而在这一段过程当中，大家可以看到，因为原本在台电在去年的时候是希望将土地收回来另作他用，那经过的一个努力的一个协调，台电还是同意让中正区公所来管理后方的一个场域。但是在管理这个场域的同时，其实中正区公所似乎没有编列相关的一个经费来做场域的一个管理跟维护，所以导致后方的一个杂草已经长得比人还要高。所以周边的一个居民也担心哦，除了这个垃圾，因为杂草滋生了之后，也导致垃圾被随意的丢弃，甚至有更多的一个蚊虫啊、蛇经常在这个区域来做出没。所以我们在这边也特别强力的一个要求，基隆市政府跟中正区公所应该加快的来将后方的一个整体的场域来做一个清整。除了停车场杂草丛生之外，台电连同停车场土地一并借用的宿舍周边环境，这两年来都没有除草，原本环境幽静的绿色廊道，现在变成了荒烟蔓草。虽然其实这边没有运动设施啦，是因为临路边，那可能靠民宅部分，里面是也会在那边食堂的出入走是方便的，可是其实草长成这样，可能一般你都不晓得这边还有一个公园的步道设施可以走进来。可能还是要先问一下承办人他是怎么情况。对啊，因为那个业务承办还是他比较清楚那个相关内容要怎么做。为什么说这移交的手续好像有点问题？经过市议员张浩瀚和区公所协调，将在一周内将停车场除草完毕，避免夏天来临滋生病媒蚊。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刨除旧砖路整平，基隆骑楼更好走。打造以人为本的城市。我们下半年在爱山路、圆山路、庙口商圈的附近来推动骑楼整平，让行人更方便、更舒适，也更安全。骑楼整平，有爱通行，基隆市政府关心您。临近基隆火车站的基隆转运站，7月1号将要启用喽。想要去搭国道客运和市区公车的民众，赶快 follow me。要搭乘国道客运的民众，可以从中一路上火车站南口对面的转运站正门进入，直通候车区域；也可以从旧火车站旁边这个大顶棚下方进入，搭电梯或走楼梯到候车区域。如果是下雨天，也可以从火车站南站经过街舞空间这个连通道，来到大顶棚下方，再利用电梯或楼梯就可以到达国道客运候车月台喽。这里有国光客运、泰勒客运和往士林及内湖科技园区方向的各条路线客运。如果民众想要搭公车，就要去转运站外面新落成的市区公车候车亭。民众可以进转运站，再步行到外面的公车候车亭，
或是从火车站北站经由楼梯通往公车候车亭。这里的候车亭可以搭乘市公车前往太白庄、信义、中正和安乐长庚医院的方向。基隆慈云寺已有130年以上历史，主祀观音佛祖，配祀地藏王菩萨以助身娘娘，信众遍布北部各县市，香火相当鼎盛。慈云寺的观音佛祖相传特别的灵应，信众时常来参拜，香客们也笃信大慈大悲的观音佛祖佛法无边，能变化千手千眼来保佑众生，并济世度众。民进党基隆市党部七月正式改组，由苏仁和交棒给林明志。林明志表示，将举办青年营队，提供年轻人参与公共事务的平台与管道，一起为基隆来努力。在民进党副秘书长何伯文监教下，民进党基隆市党部卸任主委苏仁和正式将印信交给新任主委林明志。回顾四年的主委任期，苏仁和有欣慰，也有些许遗憾。对于新任主委林明志，苏仁和则表达深深的期许。四年来，那么也兢兢业业的在做了哈。那好家在，我们在这一次的辅选的这20届的市议员里面，那么我们辅选也非常的成功。那不但成功，而且把历届以来从来没有过的基隆市议会的议长，我们也把它夺下来哈。那当然，这都归功于在这4年。那么我们基隆市民，那么对于民进党在基隆市的执政，当然有很大的关系。那当然也很遗憾，就是说在整个基隆市长跟立法委员的选举，没有办法能够如期的完成来接收了哦。不过我想这是下一届民进党我们的期望的期盼，也是一个目标。那当然新上任的这个。民进党我们基隆市党部的主委，那么林明志是一个非常优秀，比我更年轻，而且比我更优秀。我想，那么在往后的2026跟往后的2028，我想我们要夺回我们基隆市的执政权哦，我想势必以待了哈。宣誓，于谨以至诚，于谨以至诚。完成宣誓，以超过60%的得票率当选民进党基隆市党部主委。林明志除了再次感谢党员支持，也宣誓要打造市党部成为基隆年轻人参与公共事务的平台。未来更计划举办青年营队，邀请青年朋友一起为更好的基隆来努力。在平常的时候，组织的发展要继续做下去。而且我们发现近几年来，很多基隆年轻人都外流。那对公共事务比较有兴趣的年轻人也没有办法找到适合的窗口跟管道来做接触，那未来这会是我们市党部的责任。那我们可能会定期召开相关的青年营队，来邀请对公共事务喜欢参与的年轻朋友一起来努力，一起来做共事。那希望能够在基隆再找出一些对基隆发展有期待的年轻人一起来努力。对于当前的反国会扩权等议题，林明志强调，市党部绝不会缺席，将与市民站在一起，让真正的民意得以实现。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佛光山极乐寺今年暑假再度推出备受期待的儿童夏令营，以多元文化为主题，为参与的孩子们带来一场跨越时空的文化探索之旅。用手摸一摸，猜猜看，这是哪一种原名料理用的香料呢？佛光山极乐寺儿童夏令营今年以多元文化为主题，融入原住民文化元素的大地游戏，激发孩子们的好奇心和学习兴趣。我觉得正好，我在这当中学到了原住民的服装跟他的习俗，然后跟他们会用的香料。那我们这一堂课呢，就是让大家来认识原住民常用的香料，例如说我手上这一个就是马告，它就是山中胡椒，那它的味道就会比较呛鼻，然后让大家透过游戏，然后用闻的用摸的来认识这一些原住民香料。这堂课很好哟，因为可以让我跑一跑跳一跳。阿美，对，这个营队很好玩，可以学到很多的原住民族文化。
越时空，认识更多台湾原生的在地历史文化。佛光山极乐寺每年推出不同的主题精心设计课程，今年走访基隆、彰化、鹿港各城市的角落。我们这一次呢，极乐寺的儿童夏令营队主题，我们其实从去年12月就开始筹备，由我们在去年参加的这些大哥哥大姐姐们成立了筹备小组，我们花了4-5个月的时间，每个月在线上会议讨论，来定调出这一次的一个城市走读多元文化之旅。那我们在这一次的课程上面呢，安排了要到彰化，包括八卦山，包括这个彰化的原住民生活馆，那也要到这个鹿港小镇，那甚至呢还有我们在地的基隆，整个我们在基隆塔这个区域山海城的一个城市串联跟计划。那最后一天呢，还会拉到南投的九族文化村，也就是我们这一次整个行程的重点。因为既然定调在多元文化之旅，我们希望小朋友学习很多的这个多元文化不同的内容跟特质。那其实呢，当然多元文化也包含了原住民的文化，所以呢，我们在这一次课程上面有相当大的比例都是围绕在这个原住民文化的一个课程呢来做安排，所以让小朋友学习原住民的一些生活、原住民的一些手作等等。所以其实也希望在这次营队当中，小朋友都能够快乐的学习，然后获得满满的知识，丰富的旅程能够呢让他们暑期呢有一个满满的回忆。参与的孩子们不仅要增长知识，更培养了对文化多样性的欣赏能力。这一场穿越时空的文化之旅，成为孩子们暑假中珍贵的回忆。记者蔡小军，基隆报道。再带你来看基隆庙口知名小吃田义香遭到民众指控咬到有塑胶条的肉羹，卫生局人员再度前往稽查，强调等复查合格才会同意营业。是他说是什么像塑胶袋还是塑胶条？根本就没有了，我们里面你刚刚看到的，我们也没有这个东西。基隆庙口百年老店肉羹小吃疑似出现食安问题，卫生局人员店里店外仔细检查，手机也得一一拍照记录。民众在脸书发文，买了一碗肉羹汤回家，没想到竟然咬到两条塑胶条。贴文一出，引发了留言区一阵讨论，店家紧急出面澄清。烹煮的方面，我们里面没有，像看起来是像那种边条啊，我们里面没有这种东西。我还是会很小心的再查看那个来源是哪里来的来源。业者喊冤，六月底发生食安事件之后，已经加强环境卫生，对于这次事件很无奈，越长到越委屈，坦言生意掉了30%。压力越来越大，全体工作人员连老板都压力好大。阿拉公。每天后场被我们念，你一定要怎么样，你也去看，我们早晚都一直，他下班了也都一弄，那我们里面也是，可是这个环境，人家这个环境就是开放式的。对，外带肉羹中吃到异物，本局立即派员前往稽查，现场食品制程及食材原料抽查并没有异常，为确保民众饮食安全，已命业者立即停止作业及贩售，加强环境卫生改善。卫生局稽查结果，虽然食材原料没有发现异状，但基隆市卫生局仍勒令业者暂停营业，待业者改善环境、完成复查之后，才能够继续营业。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以上就今天的中嘉新闻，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
知道基隆市政府各单位正在推动哪些重要政策、大型活动或是社会福利措施吗？关心市政，这回来节目特别邀请了产官学界来讨论各项政策最新发展，也欢迎民众表达意见，让市民可以快速掌握基隆脉动。欢迎锁定每周三晚上九点基隆第四频道关心市政，这回来。